宝藏们，曾宝仪的人生藏宝图推出宝藏限定会员制了，在这里你可以听到独家集数，包括宝藏来信、好剧、好书，还有我的旅行日记碎碎念。加入我们，未来还有更多福利在等你哦。对了，宝仪我本人还有机会跟你交流啦，而且还有很多平常我不会跟别人讲的事情，都会在这里跟你讲啦。大家好，这是万城李长办公室，我是王来，我是莲雾。这一集呢，咱搁邀请到一个李明来咱遮开讲。今日请到是一位伫咧华山基金会食头路的一个李明来甲阮讨论这个弱势老人的议题。安尼王来，你敢会当先介绍一下，讲你看这位李明是安怎熟悉的？今日来这位李明，其实是我的姐姐。若不要讲其实嘛，大家叫王来记就好啊。王来记，王来内底哪有记？王来无记，是王来啊记，我就是王来记。是你要叫拿刀记啊？拿刀记是吊刀助赛的呢。哦，要求我哦，呸！安尼我要叫什么记？怎么连记？有记，这开场是真欢乐。好啦，又得来。这王来，这王来这。即届邀请伊来是因为我伫台湾的这段时间拢伫伊遐做义工。请伊来原因呢，是因为一开始我对遐的基金会拢有一点仔无好的印象，就感觉有足侪基金会拢是伫骗人的钱，伫乌西，按过真正去伊遐斗相共了后，就知影代志毋是咱戆人所想的遮尔简单。所以你来服务了都变巧啊！你真正要安尼，甲咱姊妹啊，迄落伫遮安尼。好啦，互伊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伫台湾的华山基金会服务的。那华山基金会伫台湾是1999年正式成立的。讲正式成立是因为伫1999年之前，伊甲另外一个基金会是做伙咧运作的，就是大家伫台湾大家较熟悉就是创世基金会，伫照顾植物人的即个基金会嘿。因为阮的创办者曹爷爷，伊迄当阵是为着服务植物人心理创世嘛吼，毋过伫咧社会的趋势内底，伊就感觉讲咱的高龄化的现象，社会内底有足侪因为时势拢出去拍拼，厝内底是大人无人顾，所以伊就尾个正式成立一个华山基金会，就是咧在地照顾老大人的。因为往来就是伫倒来台湾这段时间，拢会来基金会遮做义工，做一寡行政的也是服务足侪活动等等，所以可能因为深入了解了后，才知影讲，虽然阮互人感觉拢一直咧募款，毋过事实上，阮无伫募款的时间，全部拢伫做服务。对，所以可能大家看到的是阮伫募款的迄一面，毋过无看到的迄一面，就是爱透过实际的参与，才会当知影阮到底伫做啥物工课安尼。安尼你拄则讲到恁基金会有咧提供一寡服务，主要是啥物款的服务？阮主要的服务针对的对象拢是65岁以上较弱势的老大人。那阮的弱势嘛是有分几六款无共款的形式嘛，比如讲身体较坎坷的啊，还是家己大的啊，还是失智的，
也是讲，比如讲植物人嘛是一款的弱势，伊可能是经济上的弱势，某一个部分的弱势。阮的华山基金会主要就是针对失能、失智、失忆，就是讲伊的生活会当家己生活的能力较无遐好，还是讲伊的身体较坎坷，还是讲伊失智，是讲伊家己大。无人会当就近家照顾，这三项主要是三项啊吼。那阮提供的服务上济的就是关怀访视，逐个月去甲伊看，迄关怀访视的过程当中，得注意到伊的生活的状况，敢有正常，比如讲食敢有正常，困敢有正常，药敢有照起工，透过neu血压开讲去看卖伊。生活上是毋是有啥物需要？比如讲，伊若药无照起工食，是因为伊袂记咧食，还是讲无人帮伊摕药来食？还是讲伊根本都无法度去看医生？所以阮伫咧逐个月会固定去厝诶，甲因看诶，即个过程内底会去判断讲，伊是毋是佫需要较济服务？比如讲，爱带伊去帮伊摕药还是带伊去访看？还是讲伊诶厝内底会老雨，爱做一寡精修即个部分，我嘛拢会去找人来帮因斗用。所以毋过最主要，逐个月去诶上基本诶，就是去甲因小可开讲了解伊即一个月来诶生活诶状况，阁有提供物资互因。因为因若是讲身体无好诶人，有当时连行出去买一包米，有法度行出去买物件。无法度赶物件转来，即款的现象嘛是有。所以每一个人的实际的状况无相共款，阮得伫咧逐个月去看因的时阵，来帮因想讲因需要啥物款的服务安尼。恁拢是安怎去找即个个案的啊？是因家己来报名，还是恁会有啥物名单去甲因找？一开始会去想办法找名单，比如讲区公所因可能有独居老大人的名册，还是讲卫生所伊可能有失智的名册，还是讲社区的发展协会，还是关怀的据点，因拢有一寡基本卡。对社区内底较了解的，阮会去拜访里长拜访协会的理事长还是讲有一寡关怀中心的主任等等，因对在地的老人，因家己迄个里面较了解的，阮就会去甲因问，看因遐的迄个里内底是毋是有需要人服务的老大人安尼，有当时嘛是人知影恁咧服务了后有诶嘛是会家己来报名的。嘛有厝边来相报诶，嘛有一寡是阮家己伫咧街仔路伫遐行来行去服务诶时阵撞着诶，得去甲因问，看因是毋是家己大甲有生活有啥物困难安尼。真趣味咧！敢有迄款家己来报名诶哈？有啊，嘛是有家己来报名诶，因为这听起来，看阮英国诶一个 charity 有小可共，就是叫 HUK， 就是 H 就是年龄的意思伊主要是伊会做一寡研究，做一寡统计，共款伊嘛会有即款的服务，就是讲你若是有需要啥物帮衬，比如讲你想要学电脑的物件，还是讲你想要修理你的厝等等，伊也是讲你需要有人去甲你斗去迄大卖场买物件，因会当甲你牵线，互你有人会当迄个甲你斗相共但是我感觉因即个服务感觉像较 passive， 较被动，就是讲感觉毋是基金会家己去找人诶，是人爱家己来报名会甲迄种感觉，所以感觉台湾诶迄个方向较无共诶迄个感觉。即个学习之前有找过英国是有一寡，你若伫医生遐去 GP 诶时阵 ，GP 若感觉你有需要，伊就会帮你介绍。有诶就是，我感觉像咱 NHS 诶网站 website， 拢会当找到一寡相关诶服务基金会，就类似像你头拄讲诶
HUK 加 Independent Age，因拢有伫帮到大人咩讲啊？即个服务，嘿，即个服务，对对对。就是真趣味啦，就是无共国诶，迄个因咧宣传诶迄个形式都无甲伊共。啊，我感觉佫有一个无共款诶是讲，因为台湾诶法律有规定讲，若是爸母无法度家己维持家己诶生活诶话，囝儿逝世是有法律上诶义务爱请养爸母。啊，但是英国的法律无安尼的规定。我感觉这就是甲国家的文化有真大的关系，因为咱东方的饲囝嘛是应该的嘛，爱家己饲甲伊会当成家立业，所以咱即马若是讲读甲硕士啊，读甲博士啊，因若无生活的能力嘛是靠爸母咧饲。啊，毋过咱若是伫西方的国家，可能就无安尼啊。伊当讲因会当成年会当独立的时阵，因就互因家己独立啊，免甲因顾讲爱帮因娶某啊，爱买一间厝互因徛啊，袂顾甲安尼。啊，所以相对的，咱伫个抚养家己的是大人的时阵嘛，有安尼的差别。嘿，因为就是报答爸母恩嘛。嘿，啊，毋过因为我拄啊好最近有撞着一个，有带一个阿公吼，带一个阿叔啊，带一个阿叔去法院，啊，就是因为伊的查某囝要甲伊迄个要安怎讲啊，放弃抚养。好，嘿，对，放弃请养，对，要放弃请养啊，因为伊请养是大人，这是咱的义务嘛。伫台湾来讲是囝儿是生的义务，所以咱若真正无法度的时阵，无法度请养，要互政府来请养即个是大人，咱着爱经过即个法律的程序，爱先去放弃，嘿，啊，放弃两个人有共识，爸母嘛愿意接受即个结果的时阵，嘿，安尼就等于讲有一点仔断绝爸母的关系。伊就毋免阁请养爸母啊，啊，即个伊的爸母就互政府来请养安尼。对啦，就是文化小可无共啦。但是台湾的法律嘛，毋是讲足硬会规定讲一定爱请养啦，主要是爸母若是有想要互因的囝儿逝世请养，因会当主张因的即个权利啦。对。好，搁转来讲到即个基金会吼，你伫即个基金会内底，你的主要的职务含你的职位是啥货？阮基金会吼，因为强调的是在地服务，所以阮每一个乡镇拢有一个站，即个站就是伫负责照顾因迄个在地的老大人。啊，因为阮所有的经费拢是靠募款来的。所以阮的人力嘛无法度济，阮一个区域就是一个工作人员，嘿，那伫阮即个关庙遮，就是我来负责，嘿，每一个区域就一个人安尼。那职位的部分就是社区服务员，因为阮就是阮家己的即个区域内底伫走总诶，乡镇即个乡镇伫走总诶，所以就是伫即个社区的服务员。阮的职务吼，就是上主要的，就是爱去服务阮即个区域内底的弱势，这3失、失能、失智、失忆遮的弱势的老大人。那过来，就是因为照顾遮的老大人，你需要资源，需要经费，所以阮嘛爱去甲在地的，比如讲公司行号啊、团体啊，还是讲善心的人士来募款，还是来募物资。让互咱去关怀的时阵，送互遮的老大人。那这嘛是阮强调的一个，就是互咱家己的小区照顾家己社区的老大人，有社区互相帮助的即个概念，安尼。嘿，所以阮最主要的就是照顾老人，啊，过来就是募集照顾需要照顾老人的资源。那因为一个乡镇的范围其实真大，啊，干那一个专职的工作人员，所以阮阁有一个任务，就是爱去找2工来到3工，就是我。嘿对，目前就是有，
当然毋是干那伊啦，我是其中的一位啊。嘿，因为有足济日常的工课爱斗相共嘛吼，比如讲，阮若真正无闲的时阵，嘛是需要有人去照顾老大人，还是讲有的老大人，伊可能逐礼拜拢需要回诊，你需要用的时间去照顾即个人的时间较济的时阵，工作人员站长无一定有遮尔济时间，所以伊就爱去找义工来斗相共。嘿，啊，伫你的区内底啊，大概有偌济个案啊？目前有继续伫服务的，持续伫服务的是80位。啊，阮每一个区域，嘿，你一个人爱顾80个人哦？嘿对。啊，阮逐个人的每一个区域的目标是100个。嘿，所以你嘛是搁爱去找个案来增对加对你的，嘿对，因为有出有入啊，有诶真正身体无法度，佮无人顾诶，就会去住伫个安养院。安尼人数就会减少，还是讲有诶真正着百岁年老啊，安尼人数嘛会减少。安尼等于你逐工都爱去看4到5个人呢？嘿啊，平均是安尼。啊，你会当甲阮因为介绍一下讲，歹势你讲。不要紧，迄平均是安尼啦，因为有诶人若是需求较济，可能一个人大概一个月就爱走3-4逝，即款的嘛有。嘿。啊，所以讲你平常时逐工你的 schedule 是安怎安排的？我诶 schedule 是安怎安排吼？但是讲以一个礼拜来讲，嘿，一个礼拜可能会有3工是出去访视。三个工作天访视啊，一个工作天是募款、募物资、募资源啦，嘿，啊，一个工作日是就是做行政的代志。因为阮拢是长期伫服务的，所以会去看个案吼，伊的长期的变化。所以阮逐个月去访视遐的记录，转来拢啊个建档，迄需要有行政的时间。嘿，另外是讲恁的工课跟政府的社工敢有相共，还是讲恁有特别做改名无共款的代志？社工毋免去募款。政府的社工伊就专注于社工，所以因需要有修过社工的学分，还是讲有摕到社工师的证照。嘿，阮的就无，因为阮毋是讲遮尔专业的社工的工课，阮做的工课做就是你敢若一个工作人员，啊，即个区域的所有代志你拢爱包办，所以伊毋是遮尔专业的社工。嘿。啊，所以若是要你来做即项工课，基本上就是你愿意做落去就好啊。我的意思是讲，恁做的工课敢会牵社工订单，还是讲恁嘛是有会去做补因做袂到的代志？对，阮这嘛是第3个重点，嘿，第3个重点就是补不足。因为政府的补助还是政府的范围，一定有伊的规范呐，一定有伊的规范伫内底。嘿，啊，所以阮的一个理念就是要补政府的不足，啊，毋是讲因为政府做了无好，还是做了无够，是因为一定爱有一个规范，较好做代志。对，嘿，啊，无得无限上纲嘛吼。嘿，啊，毋过有即个规范伫内底，伊嘛一定有伫个边缘照顾袂着的人。安尼就有阮存在的意义伫内底。嘿，所以阮嘛定定会甲社工互相指接，因为有当时会当互补，因无法度做诶，会当看阮有法度斗相共无，还是讲阮若有需要有政府的资源呢，还是咨询的时阵嘛会去甲因请教安尼。嘿，所以做的工课其实有一部分是共款的，啊，毋过其他的部分较成的是伫互补。嘿，互相支援安尼。
安尼嘛是袂歹，因为对啊，社会福利就是你一定爱画一条线，讲哦，这条线内底的人才有法度摕到社会福利，但是一定有人是伫线外口，但是嘛是需要帮衬的，这就是会需要主权机关来补不足安尼，对。目前你敢知影台湾需要这个服务的人数有偌济啊？需要这个服务的人数，因为阮是以阮家己基金会服务的对象来讲，是三款的类型嘛，吼，失智甲失灵甲是独居的老大人。那阮家己的基金会目前有伫服务的是将近3万的人。规个台湾啊，规个台湾有将近3万的人，那有需求的一定佫愈侪。嘿，那是政府有列册的吼，有登记的。台湾的独居老人是差不多45000个，毋过实际上的数字应该是伊的2倍还是3倍，拢有可能。45000呢？嘿，对，规个台湾，这是主计部的统计。足少的呢。嘿，统计来数字足少，因为我家己去区公所遐问的时阵啊，吼，阮即个区公所有登记的是31个人，31个，嘿，毋过我家己伫关庙服务差不多有一半以上无伫伊的造册内底。嘿，对，所以就是比如讲，嘿，有人伫伊户口内底，但是无人住伫遐。嘿，对，就是讲伊列册的甲实际其实落差诚大。因为英国独居老人是380万人，就是超过65岁啊，家己住的是380万人，啊有其中的220万人，就是等于是规个台北市的遮济老人是超过75岁，是家己住的。比起来就是加足济，同款啊，就是转来到文化问题，就是较面文化就是差较济啦。因无迄个含今日是谁做伙大迄个习惯啊，啊今日拢是18岁就好出去啊。嘿，对啊，就是甲咱车用的迄个文化是无啥共款的。啊，佫有政府的即个独居的数字，伊是以即个户口内底干那一个人。敢若伊一个老人嘿为主，啊，毋过其实咱有诶户口足侪拢是做伙，啊，毋过无大做伙。对，嘿，对，即款诶都拢无统计伫内底啊。啊，台湾目前是毋是只有华山咧做即个工课，还是嘛有其他诶相关单位咧做即个代志？嘛是有其他诶民间团体伫照顾老人。嘿，我家己较知影诶2个，一个是丰德老人福利基金会，啊，一个是老五老。哦，嘿，伊即个老五老，伊讲诶是老人吼，老以后爱有5项诶，第一个就是老心就是咱家己嘛吼，啊，一个就是老本，嘿，啊。第3个就是老基就是老厝啊，爱有所在通住。嘿，啊，第4个是老伴，第5个是老朋友。嘿，所以伊讲的老五老伊的理念，就是讲一个老大人需要有这5项老，伊的年老的生活会较快乐。嘿，啊，丰德老人福利基金会，伊甲阮服务嘛是有一寡类似的所在。啊，拄则讲的即2个，因的服务的范围拢较我中北部。那嘿，所以讲范围上快，目前是华山基金会，因为伊是全台湾目前有将近要400个据点，伫咧逐个乡每一个乡镇内底，基本上拢有啊。嘿，啊，阮的目标是500个据点。啊，你伫咧，你有啥物印象较深的个案，还是讲即个捐钱的人，还是单位有无？有，真济。
我下晡就你甲王来讲，我讲我若要讲迄个印象较深的迄个阿嬷，可能要用足侪时间。哦，真正的哦，了解伊的故事，因为因为这是一个这个阿嬷做古水，啊，毋过伊的故事可能做心酸，嘿，我先哦，嘿啊，我还铺陈足久呢，简单简单哦，简单，互你10分钟10分钟吗？有够， 5分钟，好好，要安尼搞好变是不是？紧的。即个阿嬷一开始伊其实是做客气的人，你想要主动问伊有啥物需要，还是要主动帮伊做啥物工课，伊拢讲毋免。啊，毋过有一届伊就是伊真正身体无爽快，需要人带伊去病院啊，去互看，啊，伊就做客气敲电话来，啊，你就听得出来伊是真正无法度啊。所以不得已敲一通电话甲你问安尼吼，啊伊嘛足客气诶，伊就讲你啥物时阵较有方便会当带我去按哪，啊你若无时间就无要紧，啊尾仔我当然嘛是带伊去。结果带伊去就发现讲，因为伊家己一个人住10几栋啊，啊拢爱家己做工课饲家己嘛吼，迄当阵领政府诶补助是老农年金。嘿，啊伊爱纳厝税啊，啥物也无啥够用，嘿，所以拢是搁有伫做工课。迄当阵去互看，就是发现讲伊诶迄个肩胛头遐会肌肉钙化。肌肉钙化变成讲，你肉内底有骨头，你若一动骨头就会插着你的肉。嘿，所以迄当阵就是马上甲伊做手术嘛，吼，做肉射，伫等肉射迄个时阵，迄个阿嬷因为可能雄吼卸下心防了，伊就开始讲伊的故事。伊迄当阵甲我讲，伊规身躯已经开刀8届啊。伊迄当阵差不多75岁吧，伊就开始讲，就自伊少年的时阵有生，啊，迄当要生囝的阵难产，双生仔拢无生出来。哦，嘿，伊讲迄是伊第一届动刀。啊，尾仔因为子宫内底有生瘤，子宫肌瘤啦，嘿，妇科有问题，所以搁去手术甲瘤摕掉。啊，毋过可能迄当阵早期的医疗较无遐发达，也是讲因家己住伫个较偏僻的所在。较偏乡的所在，嘿，医疗较无遐好，所以迄届子宫的手术了后，伊就无法度生囝。尾仔伊就是讲摇一个后生安尼。那因为因较早迄个营养拢无介好，啊做拢个做足忝，所以其实身体无好，尤其生过囝的吼，伊的骨质疏松最严重诶，所以伊的骹头骨两支骹头骨嘛拢开过刀，拢换人工关节。嘿，安尼就做一届啊嘛，对，对啊，所以伊就讲伊的身躯顶就是到迄当阵前后已经有开过8摆刀啊。啊，为虾米会家己一个住？是因为因后生，因摇的迄个后生，伊尾仔嘛是有娶某生囝，嘿，啊有一届身体无爽快，住院住10几工了就转去啊。迄当阵因后生40岁，啊，因后生对，因后生就转去啊，就转去啊，猛暴性肝炎吧，嘿，对，安尼哦，住加护病房住1-2礼拜了就转去啊，嘿啊，所以因后生嘛有娶某生囝，嘿啊，新妇即嘛是可以定定转来甲伊看，孙仔嘛做大汉啊，只是讲可能生活上的接受无遮济，啊，所以伊就迄当阵开始就变成伊甲因老的两个人相依为命嘛，吼。啊，因为身体较无好，所以伊甲因呢，互我的感觉一直拢是因足安贫乐道诶。虽然讲因足善食，啊嘛是共租一间迄足古早三合院诶一间灶骹，啊一个厅一个房间安尼诶空间尔，啊个甲因生死安尼生活，啊甲有一工伊就是共款透早起床啊，啊帮因先生款早顿款的啊，啊我要去叫因翁的时阵，感觉因翁冷，嘿，哎哟，迄个因翁嘛已经转去啊，所以为迄当阵开始，伊就家己一个人生活，嘿，啊因为我听伊的故事的时阵，我会印象特别深，是感觉讲伊的人生遮尔坎坷，不管是伊的家庭。
就是大家拢安尼离开伊嘛吼，少年的嘛离开伊，老的嘛离开伊，啊，佮家己的身体状况遮尔坎坷，我感觉伊是做有理由会当去自怨自艾的。一款嘿，对，我感觉伊做有理由会当家己感觉家己足歹命的，啊，毋过我从来毋捌听过伊讲伊足歹命，而且伊对人佫足好，嘿，所以伊是互我一个印象足深的阿嬷。那尾仔伊陆陆续续互我感觉有一寡改变嘛，互我足感动的，就是伊一开始拢会拒绝咱的帮助，伊会感觉讲无需要麻烦你。啊，毋过过一冬了后，伊会主动敲电话来甲我讲，你敢会当帮我做啥物代志？迄当阵我感觉讲，你总算甲我当做你家己人啊！对，而且伊虽然讲来敲电话问看你会当甲伊帮助无，伊嘛是足客气哦，伊袂感觉讲你就是爱来服务我的，就是有社会因素。互你资源，啊，你着爱来照顾我，伊袂用迄款的态度，还是想法，伊嘛是共款足客气。嘿，只是我感觉，伊第一遍伊会当主动敲电话互我，然后希望我会当帮伊做啥物代志的时阵，我真正足感动的。我感觉讲，即个阿嬷总算会当接受我。系啊，伊有培养起你的迄个，伊对你的迄个信任感。系啊。对啊，这是我迄当阵一开始来华山服务了后，第一个互我感觉第一个感动啊，就是足钦佩的，因为我感觉你遮尔啊坎坷，啊，毋过你佫遮尔啊乐观，嘿，对人嘛是遮尔啊友善，伊袂因为伊家己的遭遇，就感觉即个世界足无公平。对。啊，我有找一寡英国遮的一寡慈善组织，因拢是我好发觉英国的组织拢是较偏向迄个 social 的迄个方面，因足侪因足侪照顾老人的迄个 charity， 其实拢是做较偏向 social 的。对对。比如讲，阮大家有咧参加一个，伊嘛是志工啊，义工，就是因逐礼拜就是社区内底的迄寡独居的老人，伊会去因兜甲接，接去一个教堂内底，因就会煮饭互因遮老人食，老人煮饭互老人食，安尼。其实食饭是另外一部分啦，主要就是讲老人一直会做伙来食，做伙食饭，安尼就会当开讲，会当慢慢就有家己的朋友安尼。对，安尼就是因为我感觉英国的老人上大的问题是，第一是健康啊，第二就是因的孤独 loneliness 的问题，对，就是足寂寞的。因为你若是人寂寞的时阵，其实是会影响你的健康足大的，对，对。佫有无共款的，系啊，佫有无共款的4、5个 charity， 拢是咧做这 social 方面的服务的。好佫有啥物要讲的？我想要补充一点，因为就是甲咱即个万城里长有关系，嘛无算有关系，就是我找到迄个 Independent Age 已經有150档的历史啊。即个基金会上开始一个其中的一位创办人，伊就是 Salford MP 就是 Member of Parliament 对嘛？议员哦，算议员吧，国会议员。嘿，对。因即个服务的方式嘛，是像你讲的较social安尼，就是和社区内底孤单老人做伙做工课，甲因支持，和因会当找到因的目标，和因遮老人会当互相联系，所以因的生活较袂遐孤单。因的迄个提供的服务，甲华山基金会共款拢是免费的。其实要补充者，因为像拄则老五老的迄个，嘿，伊其中一个老就是老朋友嘛，对，所以其实伊的迄个社交，就是要带因
我感觉目的就是爱带因行出出来，家己嘿，对的厝，对对对，嘿，嘿嘿嘿，啊有出去外口交朋友，嘿，啊因为即个部分，阮家己华山基金会遮嘛是拢有一款甲因带出来的遮个大型的活动伫办理，就是迄迄个后个月5月时阵，你有办一个运动会嘛？嘿嘿嘿，迄老人出来做运动，对，健康促进，因为健有康促进，因为真正阮服务的这因真正有诶，可能一冬内底拢无离开家己诶厝诶。就是啊，阮去甲因办活动，甲因招出来，因才会离开因诶厝。对。可迄当时我看运动会，我想讲，你要叫这老人走吗？你骹头都无好呢。所以讲，毋是5人想诶遮尔简单。真诶。讲到这要来工商服务一个无？哦，系啊，工商服务一个。就是咱伫端午节即个运动会啊，主要就是带遮个老大人出来做一寡运动嘛，吼，希望会当行出因家己诶厝，离开因家己诶厝内底，嘿，啊，嘛会当出来见寡其他区域诶老大人，对。那即个部分我嘛是带因出来，拢有交通啊、保险啊、食食啊，等等等等诶支出。嘿，所以阮即个部分，若是讲要支持一位老大人出来参加即个活动诶话，一个老大人诶费用是600箍，嘿，对，600箍。那阮伫诶3节啦吼，即个是端午节，端午节诶时阵会特别除了逐个月去甲因看，啊，可以互因物资以外，阁有一份礼品，嘿，就是针对端午节诶礼品。啊，阮即个礼品内底有粽，有面。迄个脆糠、沙文、麦仔片，阁有一个请义工手工做诶一个香包啊，甲钥匙圈，嘿，安尼规份是350箍。那这拢是针对较特定诶节日啦吼，比如讲即个是端午节，啊，若是讲阮平常时啊伫服务诶服务经费，每一个老大人平均一个月是1250箍，1250，啊，即个平均嘛是出1250，因为有您，即个意涵伫内底啦，嘿，那所以讲。迄个认住认租，阮一个老大人一冬的费用就是15000箍，会当支持阮照顾即个人一冬的服务经费安尼。对，所以逐个人若是讲有支持华山基金会的服务，还是讲家己有亲人有老大人伫咧台湾啊，毋知影要安怎甲因照顾的话，嘛会当透过即个方式。嘿，透过照顾会当照顾到在地老大人即款的捐款的方式，嘛是形式上会当照顾到家己的老大人安尼。嘿，比如讲以阮家己来讲啊吼，以阮家己来讲，真正会进入华山基金会服务嘛，是因为阮家己的爸爸无伫诶啊，啊，就感觉讲你真正想要做诶代志，毋知影要安怎做，啊，毋过透过安尼的服务咧，感觉讲小可会当。弥补家己心内遗憾，我无法度照顾我的爸爸，啊，毋过我会当透过照顾别人的爸爸，还是照顾别人的妈妈，来完成家己的一个心愿安尼。嘿，所以这义工嘛是共款的感觉。袂歹，好，希望大家到差不多啊吼。对。啊，我会甲这资讯放伫迄个咱的 website 的。反正就是可伫遐，互大家若有意愿呢，若有这个心意的，拢会当到赞助安尼，哎呀，对，啊，今仔日就差不多到遮，就感谢咱华山基金会这个王来子啊，王来子，王来姐啊，想袂到我嘛为台湾行出去的一天，行去到万城里。请问咱务是里长啊，王来是李干事是不是？系啊，专门你讲干话。
你嘛非常感谢咱的万城里的里长甲李干事，互阮有即个机会，互世界的人都会当关心咱台湾的老大人。会啦，大家请来咱这办公室来泡茶一个啦。对啊，系啊。大家爱带赞助这水呢。好，今仔日做感谢咱这，为什么个 repeat 一下？嘿对啊，安尼啦，好，感谢大家，祝大家嘿，健康，万事如意。桥啊轻攀过一阵，七彩水果青。